4年前，那我们因缘机会认识了一群半导体的伙伴们。当然那时候没有什么 IoT 的部分 ，IoT 才刚刚进来。然后微程式的优势大概就是做无线，然后一些sensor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就从振动的部分开始着手。那一开始大家都想做的大概就是所谓的预知侦测。大家想知道的是，在晶圆片或是面板这个产品的损坏什么时候会坏掉，或是它不应该坏掉，是以这个为目标。所以后来我们才开发这种 Smart Blade。一开始其实我们很单纯，是微程式来找我们说他们有振动 sensor， 那我们是专门做 fork 的，只是他们就是说可不可以把这个振动感知放在我 fork 里面做一个结合。那以我们的 fork， 我们可以从 1.2 mm 到3 mm 的厚度，我们都可以做到。那在微程式的sensor 之下，那它的厚度可以允许到我把它放在里面，所以也提升了我们 fork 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呢，也是目前在台湾所有的设备厂商所需要的功能。有可能是天灾，它可以及时停，它每1分钟有很多的讯号可以回收到我的设备，然后去做整合，可以马上立即的判定，把讯息回馈给主机或是终端。这个是可以做一个未来的设备的自我检视功能跟紧急停止中断。我们首创内置感测器在 Blade 里面它可以提供振动感测更精准的掌控。那其中有3个特点，第一个是我们 online 的即时监测振动，包括了 wafer 的运送、robot 的运作以及偏移。那即时监测的部分，包括了如果发生了异常，它即时监测是不会漏掉。第二点是我们贴近 wafer 的感测更为灵敏，相较于我们把 sensor 放在 Blade 后面，或者是 robot 的其他位置，我们的感测放在晶圆的正下方更为精准。不管是各式形式的 Blade， 包括8寸、12寸或是真空负压，或者是陶瓷材质的 Blade， 我们都有办法客制买入。我们可以看到这支 Blade 上面有买入了感测器，那感测器这边的讯号线走到 MCU 这边是走有线的形式传输，那这边再透过蓝牙传输到蓝牙接收器，这一段是走了无线传输。那软体上面可以看到 robot 上面有做了任何的撞击或是干涉的影响，像我这边敲击在软体上面画面可以看得到。那我们还有学习的模式，是可以把 MCU 里面写入机器学习的演算法，在正常的学习的 pattern 下，如果有发生异常，那它会做一个侦测判断，再往后送到设备的控制器做后续的处理。我们也有针对 Smart Robot Blade 跟市面上贩售的外置 sensor 做了一个比较。Wafer 外形的 sensor 呢，振动传递是较差的，而我们买入的 Smart Blade 振动传递比较好。Smart Blade 可以长时间的连续量测，但Wafer 形式的只能短时间，因为它是受电池的电量所影响。我们 Smart Blade 可以 online 的量测，但 Wafer 外形的 sensor 没有办法在 online 的情况下放入产线。那我们数据上的呈现可以明显的看得到外置 sensor 的振动数值比较小，但这代表的是说 Smart Blade 的振动传递是优于外置的。如果是使用相同的正源，回馈数值是 Smart Blade 的数值比较高。晶圆片以现在的奈米数极低，然后又薄化制成，如果我们用传统的方式去对应的时候，会造成损伤，甚至有污染的情形。那我们用以伯努利的定律，它其实是浮在我的 fork 上面，我可以控制它的高度，但是它有一定的极限。那也可以对应它的变形量，它也有一定的对应的能力。我们公司的能力已经达到距离产品大概1.5公分。那以优点来讲，就是非接触它就不会造成污染跟损伤。那缺点就是说，你在移动的时候，它本来就会有一个惯性，我们必须要固定它，这是我们必须一直在调整的地方。那因为产品的变化、产品的重量，会影响到我们整个的汽油的方式。那以目前来讲，我们在伯努利的定律已经达到一个成熟的阶段。我们这 VRS 目前主要应用在半导体厂、面板厂、高科技的产业里面，帮忙这些主要的生产设备，如机械手臂、转碰谱、司令达，去侦测它所谓的振动的情况，以避免因为振动或是机械损坏影响到产品的制作。第一个部分是以
电池版本的侦测为主，客户也不明确他要量的地方，他只是觉得想要用震动来量测，我们会用这种电池版本专家的分析模式，到处去量测，知道哪个地方比较有震动的 issue， 可以量到我们要的震动。第二个模式，我们是属于长时间监测，透过第一个专家侦测以后，我们知道哪个东西是 OK 的，我们要侦测，假设是 RMS 这种频率，或是频率固定是在哪个范围内，或是只看时域图。我们因为这些知道以后，我们可以用第二个模式，就长时间监测，然后把这些数据往上抛。第三个模式，我们有所谓的 AI 机械学习的部分，在现场很多是电脑没办法长时间按在那里，那我们可以把机械学习写在我们的单晶片里面，经由学习的模式再产出这些异常的状况，透过 PLC 来上报。目前有应用到半导体厂的前后段，然后面板厂。目前的时机上面有机台隔震效果的检测、chamber 异常的侦测、robot 刮片侦测、PVD chamber、烘测厂的 cylinder 量测、dry pump 量测、厂清厂的研磨机等应用。未来微城市将持续强化与半导体产业的合作，协助产业带来更精准安心的制造作业，共同提升台湾半导体产业的竞争优势。